据俄罗斯卫星新闻通讯社4月10日报道，近日，俄罗斯莫斯科直升机场首次展示了世界上最大直升机升级版为俄罗斯空天力量定制的军用运输直升机米负26 T2B。位于罗斯托夫的俄罗斯直升机制造厂生产的米负26直升机，被认为是目前世界上起飞重量最大的重型运输直升机。美国的 Sikorsky CH-53 超级种马直升机虽然也可完成类似任务，但其起飞重量要小得多。米负26开发于20世纪70年代初，目的是取代米负6重型直升机。该机型在1977年进行了首飞，军用改版从1980年起开始批量生产，而民用版米负26 T 的批量生产始于1985年。米负26直升机长40米，最大起飞重量达56吨，货舱宽度3.2米。该机可以凭借货舱或采用外部悬挂的方式携带多达20吨的货物，可以通过巨大的后舱口自动装载军用或民用的大型设备。军用版可最多容纳全副武装的85名步兵或70名伞兵，还能一次转运60名担架上的伤员。民用版米负26可以装载多种货物，还可外挂海运集装箱、输电塔、大捆原木。此外，米负26系列中还有消防版本。米负26装备了2个同为11000马力的燃气涡轮发动机，驱动直径32米的主旋翼，这足以让这个庞然大物升空。米负26飞行速度为240至270公里每小时，对于一架重56吨的直升机来说已经相当不错了。在加满油并装载最大重量的货物时，米负26的飞行距离约为750公里。通过减负和在货舱中安装额外的燃料箱，飞行距离可以显著增加。在有足够燃料箱以及没有货物的条件下，米负26的最大航程可以达到2350公里。米负26的飞行高度如何？飞行的实际天花板标称高度及直升机在垂直和水平2个平面运动时可以达到的高度为4600米，而悬停高度直升机仅凭旋翼推力而悬停在空中，没有水平运动能达到1800米，而动态高度及飞机短时间内在可被操控的条件下所能达到的最大高度为6500米。米负26 T2B 直升机是根据俄罗斯国防部的订购而制造的。该机于2018年第一次在军队论坛期间亮相。从外部看，米负26 T2B 与米负26家族其他款式没有很大区别，机身伪装换成森林颜色，而不是传统的深灰色或者卡其色、橙色或白色。不过该机的内部有很大变化。莫斯科直升机场重型直升机首席设计师谢尔盖·波波夫介绍了这些变化。他说，这种改进型号的特点是吸收了最现代的数字技术，这些技术可以改善和方便机组人员的工作，驾驶过程、降落以及悬停更自动化，增强了直升机在不同天气情况下作战能力。例如启动自动驾驶模式，直升机可以无需飞行员操控而沿既定路线飞行，飞行员只需调控系统和飞机各部分的参数。我相信米负26 T2B 中采用的创新技术将使俄罗斯不仅能与世界直升机行业的发展趋势并进，而且还能保留在重型直升机制造领域的世界领先地位。环球网综合报道，据英国路透社3月19日报道，印度官员表示，印度前国防部长兼果阿邦首席部长马诺哈尔·帕里卡尔17日因癌症去世，享年63岁。
马诺哈尔·帕里卡尔此前从技术员转为政治家，是执政的印度人民党高级成员。国安邦首席部长在顽强并有尊严的与疾病抗争之后去世，我感到非常难过。印度总统拉姆纳特·考文德17日在推特中写道。报道说，马诺哈尔·帕里卡尔是在果阿邦的住所去世的。作为国防部长，马诺哈尔·帕里卡尔曾监督了以约87亿美元从法国飞机制造商达索航空公司购买36架阵风战斗机的这一争议性协议，这也是该国20年来首次收购重大战斗机。这一协议是印度主要反对党国大党对执政党发起的指责行动的核心事项。国大党指责莫迪政府为该协议付款过多，并强迫达索航空接受一个印度商人作为其印度合作伙伴，尽管这名商人的公司并没有处理国防合同的经验。印度将永远感谢马诺哈尔·帕里卡尔担任我们的国防部长。印度建了一系列提高了印度安全能力的决定，这些决定也促进了本土的国防生产，并改善了退伍军人的生活。总理莫迪发推文写道：实习编译，韩明审稿，塔利亚 at civilian data posts 7,500,000 on the 31。新华社喀布尔4月10日电，记者陈新邹德录阿富汗总统府10日发表声明说，阿政界人士与塔利班之间原定于4月14日在卡塔尔多哈举行的谈判已推迟至4月19日。声明说，在多哈举行的谈判将于4月19日至21日举行。这一决定是由新近成立的和解领导委员会做出的。在10日举行的该委员会第2次会议上，与会人士讨论了准备多哈谈判、组建谈判代表团等问题。阿富汗和解领导委员会由37名成员组成，主席是阿富汗总统加尼，还包括首席执行官阿卜杜拉、前总统卡尔扎伊以及其他一些阿富汗重要政治人物。阿富汗黎明电视台10日报道说，一支由阿富汗政党代表、独立人士和部落领袖等组成的22人代表团将于下周前往多哈参加与塔利班的谈判。塔利班组织多次拒绝与阿政府举行直接谈判。塔利班发言人扎比胡拉木贾希德10日发表声明，反对阿政府代表团参加和谈，并表示来自阿政府的人可以以个人身份参加谈判，而且只能代表个人观点，不能代表政府立场。此次和谈为2月初举行的阿政界人士和塔利班成员莫斯科对话的后续会谈。由于塔利班拒绝与阿政府直接对话，阿政府缺席了莫斯科对话。新华社贝鲁特12月20日电通讯，扫雷破800记中国赴黎维和部队扫雷再创新纪录。王云龙引博，监督员同志，地雷销毁前准备完毕，请指示。3、2、1，起爆！随着现场监督员王云龙一声令下，扫雷作业组组长刘全按下了起爆按钮，一声巨响，山间升起几股浓烟，6枚防步兵地雷被一次性销毁。20日，中国第17批赴黎巴嫩维和多功能工兵分队在黎巴嫩与以色列临时边界蓝线扫雷作业中再创佳绩。至此，他们已经发现并成功销毁地雷809枚，排除未爆弹1枚，累计清排雷区5112平方米，单批次扫雷数量首次突破800枚，书写了安全高效扫雷新纪录。因其危险性，扫雷被称为刀尖上的舞蹈。扫雷官兵不仅要直面地雷威胁，更要与恶劣环境等作斗争。中国扫雷官兵当前作业的雷场位于蓝线附近一片山坡上，
地质坚硬，荆棘遍布，坡度大，石头多，大树多，地形复杂。再加上12月的黎巴嫩全面进入雨季，连日阴雨导致雷场湿滑，尤其是土壤湿度变大，粘土时常与地雷粘在一起，增加了作业难度。第3次执行赴黎维河任务的扫雷作业手罗师杰说，我们在充分准备各类扫雷器材的基础上，重点针对雨季地面湿滑、土质粘性大等特殊情况，事先在营区开展模拟训练，让作业手能够更好地适应雷场环境，确保扫雷作业安全。